对，就是付出这个东西是当有承诺的时候才会给出去的啦。然后过程当中，你应该是要做的事情是，你怎么样子的跟你眼前的这个可能有兴趣的姐妹，透过一些互动，你更了解她，她也更了解你。你也不要一直都在了解她，你不跟她分享你是谁，因为我们也有碰到这样的弟兄，就是他真的不太敢表达他自己里面的东西，然后一直问姐妹，一直